你们有没有试过用微波炉做各种糖？我想说，真的太方便了。嗨，朋友们，我是靓仔，今天来试试用微波炉做3种不同的糖类小甜点，把棉花糖和融化的黄油混在一起，搅拌均匀。经微波炉修炼，哇，棉花糖变得咚咚的了。再随便往里边加点自己喜欢的果干、奶粉和调味粉，上手开揉啊，手感非常的 nice 啊！给它放进一个方形的模具里压一压。最后再给它切成条，抹茶芒果奶糕就完成啦！哇，这个糖真的有点好看呢，非常的软，感觉不会很费牙，酸酸甜甜的，还有一个奶香味。同样的思路，咱们继续在里边加冻干草莓和奥利奥饼干，再来30颗奶粉，喜欢吃坚果的还可以往里边放点坚果。和前面的奶糕不一样，这款奥利奥草莓雪花酥吃起来的口感更加酥脆一点。我的天哪，只花了半个小时就做出了这么大2盘颜值这么高的糖，还没有完呢。第3款直接用糖加水，经微波炉修炼，微波炉熬糖浆已经是手拿把掐了，嘿嘿。趁热赶紧往糖里加点熟芝麻和熟花生，这个是之前做泡饭剩下的炒米，一样来点吧。原计划本来是打算像前面2种糖那样，把它拌匀后定型再切块的，可是没想到这才刚拌没几下，它竟然就直接变成了糖霜。只有味道，吃起来可是一点不输花生糖啊！这不是歪打正着的做成了糖霜花生吗？哦，不对，我觉得它应该叫糖霜3香，有花生香、芝麻香和炒米香。这个我把老外吃了。又是用微波炉打开新世界大门的一天呐！